老张，你别忙了，我给你说点正事儿。你能有啥正事儿？咱这儿媳妇在家待着，你不得找点活干呢？这么待着之后，谁能待起？这时候找活上哪找活呢？哪有活干呢？怎么找不着活？这饭店、超市那不都招人吗？快递、超市人都招人。孩子才回来没2天，你得找活，找什么活？超市活能干吗？太累了，洗澡干黑的。人能干，咱们就不能干？这不挣点是点吗？他去上班，这孩子咋整？接送孩子不得人吗？孩子耍空谁还不能接？你不去说，我去跟他说去。你这一天呐，净事儿，这一天欠线儿就嫌你了。儿媳妇，你别忙了，我跟你说点事儿。爸，啥事儿？你说呗。年也过了，节也过了，孩子上学了，不行，我给你找点活干吧。爸，咱们这也找不着啥活干呢。怎么找不着活？现在都在手机上找活，手机有这活，你找着活不行，我给你找。爸，你说我要去干活去了，这孩子谁管呢？孩子不没人整了吗？孩子白天你就不用管了，到晚上你不就回来了吗？爸，不是，不是啥不是，这回给你联系活去。我在网上看你这招人呢，多少钱一个月啊？对呀，俺们快递现在招人呢，1500一个月，干好了还有提成。咱们这儿是几点钟上班，几点钟下班啊？早上8点，晚上5点，但是俺们要年轻人。那行，明天我让我儿媳妇去。儿媳妇，你拖地呢？你晚上想吃点啥，妈你做。啊妈，吃啥都行。你这咋的了？瞅你咋不乐呵呢？没有妈，你别多想，没啥事儿。咋的？你爸和你说啥了？啊，我爸就说给我找个活儿。你别听你爸瞎说，找什么活？啊，要不过2天我领孩子先搬回去住吧。回什么回去？这儿待着咱不走。妈，行了，我去做饭，一会儿咱们吃饭。这一生一半疯了，一半算了，不是年少不疯狂，只是岁月太荒唐。就怪那岁岁人老，谈不起一如既往，笑谈风霜，留一副冠冕堂皇。这一生一半疯了，一半算了，再对联。儿媳妇，你的活我给你找好了，你就送快递，一个月你要干好了是好几千呢，你老早点钱早点去。你快闭嘴吧！上什么班上班？儿媳妇明儿不去。太短，走不到白发苍。